在人类文明史中，有着如璀璨星辰般的七大古文明奇迹，历经千年之久，至今我们都还无法弄清这些古文明背后隐藏的真相。接下来，我将带你一起走进这七大古文明，看看究竟都有哪些不为人知的秘密。埃及金字塔是七大古文明奇迹中唯一留存到现在的。埃及金字塔始建于4500年前，是古埃及法老和王后的陵墓。陵墓以巨大的石块堆砌成方锥形建筑，因形似汉字金字，古译作金字塔。埃及已发现大大小小的金字塔110座，其中最大最有名的是胡夫金字塔。据考证，金字塔都是由人工建成。然而，古埃及人是如何雕刻巨石及砌成陵墓？陵墓内部通道和陵室的布局宛如迷宫，古埃及人是用什么方法建成的呢？至今人们还是众说纷纭。巴比伦空中花园又称玄园，是公元前6世纪古巴比伦国王为思念家乡的王妃而建造的。据说空中花园采用立体造园手法，园中种植着各种花草树木，远远望去犹如悬在半空中的美丽花园。但遗憾的是，这座花园早已消失，只存在于巴比伦的文献记载中。亚历山大灯塔的遗址位于埃及亚历山大城边的法罗斯岛上，塔身由花岗石和同等材料建造而成，面积约为930平方米。它不带有任何宗教色彩，纯粹为人民实际生活而建，是当时世界上最高的建筑物。这座无与伦比的灯塔夜夜灯火通明，兢兢业业地为来往船只导航，给舵手带来了一种安全感。遗憾的是，它最终毁于地震。摩索拉斯陵墓位于土耳其西南方的哈利卡纳苏斯，相传是由2名希腊设计师设计而成。陵墓长40米，宽30米，高45米，上面是一个由36根柱子构成的艾奥尼亚式连拱廊，拱廊上有一层金字塔形的屋顶，是由规则的24级台阶构成的，顶部的雕像是4匹马拉着的一辆古代战车。阿尔特尼斯神庙位于土耳其以夫所，濒临爱琴海，是古希腊最大的神庙，其规模超过了雅典卫城的帕特农神庙，是最早完全用大理石兴建的建筑之一。整个建筑富丽堂皇，细致精巧，精美异常，令人叹为观止。宙斯神像位于希腊雅典卫城东南的宙斯神殿中，旅行家沙尼亚斯巴在希腊游记一书中这样描述宙斯神像：这座神像主体为木质，身体裸露在外的部分贴着象牙，衣服则附以黄金，头顶戴着橄榄枝编织的皇冠，右手握着象牙及黄金制成的胜利女神像，左手则拿着镶满各种耀眼金属的权杖，杖顶停留着一只鸠。希腊罗德岛太阳神巨像是七大奇迹中最神秘的一个，这座巨像就建在罗德市港口的入海处，它是希腊太阳神赫里奥斯的青铜柱像，高约34米。由于它只存在了短短的56年便毁于一次地震中，因此考古学家甚至连它的确切位置和外观都未能确定。